剧中的陈宇和吴振峰、傅东玉透露，陈晓的形象、气质和年龄感都跟角色很契合，他自带的忧郁感和骨子里的拧劲和人物气质很吻合。在跟陈晓见面不到15分钟的时间，傅东玉就确定了由他扮演吴振峰。有一场陈晓的打戏，从房间里打到院子里，再打到2楼，2楼摔下来，一个镜头完成。陈晓拍了整整1天，他显得很疲累。傅东玉问陈晓，我说你是中暑还是练不动了？因为他进组之前，我要求他减肥，他真的在减。陈晓在剧中承担了很多打戏，王一博饰演的陈宇刚刚毕业不久，非常年轻稚嫩。为了寻找这样的形象，剧组见了非常多的年轻演员。傅东玉见到王一博的时候是在2019年，王一博22岁，很青涩，和傅东玉想象中的陈宇有一些距离，他偏瘦弱，偏羞涩。但是20刚出头的年轻演员确实都普遍稚嫩，而王一博眼神里的清澈感，他的那种执着劲儿是打动我的，他很坚定地想演这个角色。王一博有一种很简单、很直愣愣的感觉，我觉得他是陈宇，所以我确定了他。在傅东玉看来，评论演员好不好，也要看他是否足够投入。陈晓给角色赋予的魅力，还有他演绎的成熟度，也得到了大家的认可。傅东玉说，《冰与火》如果到今天口碑还可以的，很大程度上是在于这群演员，20多个演员，没有一个掉链子的。他回忆拍摄期间，每天收工后，演员和演员之间是对戏的，年轻演员会敲年长演员的房门，说明天这个戏咱们对一下吧。他要求年轻演员到现场对戏是不拿剧本的，要在背熟自己台词的同时，将对手演员的台词背熟，这样表演的节奏会非常准确，因为你已经演过一遍对手的戏了，所以我给你提的任何要求你能接得住。他们做到了，其实这是一个笨功夫和苦方法，我觉得做到了，自然是有呈现的。